爷爷，你的手拿开点。辉宝小心翼翼的想咬过老姜手里的零嘴，老姜让他把嘴张大点。辉宝这是故意气老姜的吗？那是，要知道辉宝从小就是干饭速度王，吃完自己碗里的还会去抢姐姐碗里的，而且光军大王的那淘气劲儿，连爱宝看到都会掉头走。小辉宝这模样是不是嘚瑟又可爱呢？这天老姜来给辉宝做体温检测，小家伙这天没有第一时间张大嘴，在老姜彩虹屁攻势下，辉宝才轻轻呲开牙，试图只吃零嘴不检测。圈养大熊猫会偶尔故意不配合饲养员的吗？那是当然。这时亚成体大熊猫正处于熊生最活泼可爱的阶段，这是他们确认自身支配权，增加与饲养员互动趣味性的一种方式。只要不影响操作，这样的行为被视为个体表达习性的正常表现。所以这天辉宝在吃到零嘴后，嘴巴就吧唧吧唧的嚼着。在老姜的么么奖励下，辉宝一副志得意满的胜利者姿态，是不是很可爱呢？